首先先把这个龙头这里拧松先，拧出来先。是因为这里不正，所以说它才晃动的。旁边这2颗螺丝也需要拧松一下。这样子，因为这里面有钢珠的嘛，这个垫片不平的话，它就会晃动。还有上面这里也有一个钢珠的，一定要把它弄好，放平了，放正了，上面一个放平放正了就才可以。如果不正的话，你这样子抽一抽它，弄一下它，用个手弄一下它，摇一下，这样子就平了。平了，然后这里你也一样，一定也要放平。这里还有一个这个垫这个东西的，就这一个要靠进去，放在这里，一定要放这个，然后再放这个，然后再放这个垫。一定要把它放平放上来。然后放好的时候把它扶一下，然后把。你看这个就放平了嘛。这样子扶一下上面，然后就这样子就放平了。然后这样子就装回来，装回去。这3颗螺丝。装回去的时候也要把这里看一下，把这里再看一下再。看一下，对，看一下是不是正了、平了，然后再锁紧它。然后再锁紧这颗螺丝，还有旁边这2颗螺丝就可以了。这个很简单，你试一下嘛。